家好，今天和大家一起来了解一下初学者化妆必备用品。化妆必备用品一般有：一、隔离，可以隔离彩妆，避免毛孔堵塞、长粉刺，还可以修正肤色；二、粉底，可以均匀肤色，遮盖瑕疵，打造无瑕肌肤；三、散粉，吸油控油，持久定妆；四、眼影，可以放大眼睛，增加眼睛的光彩；五、口红，搭配整体妆容风格，增添气色。